他被抓住以后还有可能被法律制裁。而中共的统治集团犯罪，它是在光天化日之下肆无忌惮地进行的。这个特定的偶发的恶性大案，正好反映出了中共统治的现状。这个案子为什么会成为国家机密？要把这个案子讨论起来了，深究起来的话，大家就会看到这些事情每天都在以执政的名义发生着。这是中共不愿意大家联想到的。好，谢谢大家。您刚才收听的是希望之声名家谈系列的恒河评论。在这个节目中发表的所有见解只代表评论员个人的立场和观点。感谢您的收听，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见。C'est très bien fait. Félicitations pour le milliard de Chinois qui malheureux de voir en 6 ans. 我希望每个中国人呢都生活在民主里面。台湾的人一表前总统呢对大陆的冲击很大的，他最怕民主自由人权。把杀害人，把中国人民的所有阴谋的都人呀，活下来！全世界都在声援，全世界都在关注。3岁大潮风起云涌，你还在等什么？赶快加入历史的洪流，退出共产党，迎接新中国。伟大的时代需要伟大的青年，立刻拨打退党专线